很高兴今天大家能来到这个剑桥大学中国创新创业俱乐部的沙龙活动现场。那今天首先要开讲的呢是俱乐部的联席主席黄瑞同学，他将要给大家介绍中国金融机构及非技术人才的一个创业的流程。好，谢谢。然后那个就是，然后就比较简单的讲一下吧，就是这个东西。然后，但是我觉得还比较实际。对，然后就我的经历，然后我一直在北京，然后在就是投资银行和 PEVC 都干了一段时间，然后自己也创业了一段时间，然后现在在这儿读 MBA。 然后是北京人。这那个提纲就是三部分，一个是中国金融机构，中国创业形势，还有非技术人员创业。然后中国金融机构就是主要是四大部分，一个中央银行，然后商业银行，商业银行其实就是说是中国的财主，然后还有非银行金融机构，就是一些保险证券公司，然后还有这些外资的公司。然后商业银行就是因为我是一直做金融，所以说我就是跟这些金融机构打交道的比较多。然后呢，就是说商业银行我到最后发现实际上才是所有金融机构实力最强的一个部分，就是而且他们的人员就是挣的钱最多，然后权力最大，就是因为他们掌握着这个所有的这个金钱来源，然后就是塔尖就是总行管理层贷款风控，然后各地方分支行行长，然后这些客户经理又干，他们这些人手里都掌握了巨大的放款能力。然后就是说因为我之前搞了一段时间那个地产融资，然后跟他们打交道比较多，就是像国开行，然后兴业、中信这些银行，就是虽然说不是很大，但这个活跃非常活跃，就是说如果大家想回国做一些生意的话，实际上很有可能跟他们打交道。他们这些人就是资金量大，然后成本低，但是决策程序比较长，然后机制比较灵活，然后应该是就是金融机构的一个塔尖。然后第二个就是保险公司和资产，这些人就是也是比较资产庞大，然后他们实际上就是相当于跟商业银行并列的一部分机构。然后你可能你们看着什么投行 PE 这帮人光鲜的要死，但是面对这些人就是像就实际上就是要求着他们给钱，因为我之前做过募资，然后去找他们去募资过，然后这些人也是资金量大，然后成本低，但是每个公司的情况也不一样，所以说要，因为它实际上保险就五大保险，四大保险最厉害，然后还有后边这几个，就是说它每一个公司的特点都不一样，然后呢，你就是要找准他们的方式，然后去找他们做这个融资工作，然后，但是同时他们也是觉得决策时间比较长，然后审批，需要你自己去推动，对，然后还有资产管理，四大资产也是非常强的中国实力，这个跟保险就是类似吧。然后就是信托公司和融资租赁。然后信托这几年从2009年开始到2013年是一个黄金发展期。我的一些朋友他做一单生意，就我在投行辛辛苦苦做一年可能也就100万，但是他做一单他就1000万就到手了。然后就是你一开始看他们特别屌丝，其实到最后这帮人特别有钱，就是那个，因为我跟他们也合作过，就是做一些地产融资项目，然后他们你可能第一天看他就是一个特别烂的学校毕业的，然后呢过一半年之后他就开上劳斯莱斯可不至于，可能法拉利就开上了，就这种级别，就是然后呢信托是因为他们有很强的融资能力，然后
就是项目提成非常高，然后呢他们而且机制很灵活，他们能跟任何人合作，然后他们的实际上他们有一部分自有资金，同时他们也跟前面两个机构去募资然后做这种地产项目实际上是应该是现在中国所有房地产商的这个金主，最重要的金主就是他们然后还有就是融资租赁，是现在在中国越来越火，就是它是这个设备租赁那个设备租赁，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东西，房产现在也在开始做这个，然后呢就这帮人也是就是现在也是资金成本比较低，然后呢就这块实际上信托现在已经进入一个平稳甚至下降期了，然后但是融资赁现在还是一个成长的空间比较大的一个行业就是值得比较关注吧。然后就是证券公司，我就是在证券之前在证券公司干了三年，证券公司就是现在我感觉中国的证券公司非常多，然后呢提供的业务比较同质化，就是除了高盛还是比较 decent 的之外，我的其他的投资银行已经现在都已经非常竞争化的格局了，然后就是说它功能就是这些投行啊销售然后资管财务管理这些就是说就我个人认为这个行业现在是需要比较大的一个创新的，然后像华泰联合最近非常火，就是因为他们反正机制很灵活，就是之前那些老牌的公司就是可能就是仰仗自己的实力然后实际上还是做传统业务，但是华泰联合就是各种业务都去尝试，然后现在已经排名比较靠前了，然后呢我觉得未来的趋势也是就是更加市场化和全面化，然后就是说可能我个人认为是很需要跟这个互联网创新这块相结合然后做一些改善的，就是这块实际上我跟这边的banker 也聊过，就是什么美林的呀，然后这帮人，然后我感觉在欧洲的投行也是就是说虽然说 deal 还是传统那些 deal 就是并购啊然后那些还是很活跃，但是我感觉这边还是需要一些改善，就是因为现在越来越多就比如说科技公司还有互联网公司他们自己就可以做投行的所有业务就投行没有任何附加值了，就是但是我觉得这个行业还是会就是兴盛很久的，然后会就是继续改善的，然后就二级市场基金就是二级市场基金就是我是从今年七月份开始接触二级市场，然后实际上我发现二级市场非常中国二级市场非常有意思就是然后我曾经也想去自己做一个私募就是但是就是说做私募的话会比较累，然后而且这个市场也比较深其实，然后中国私募就是它认购门槛不低于100万，然后就是像泽熙是那个徐翔还是比较有名的，在国内他半年的收益就达到150，就是那个没有半年，可能七八个月吧到150，然后年收益肯定超过200了，就是还是比较猛的，然后公募基金就这些，公募的这些还是稍微差一点比私募的话，然后就是中国的公募和私募就是公募贪婪私募凶残，然后就是实际上都是就是那个中国的市场就是一个信息的市场，就是二级市场，然后主要是技术面分析，然后那个但是你只要摸准他们的这个门道，然后还是赚钱还是很快的，在二级市场里面而且尤其是你如果加上那个融资租赁的杠杆的话还是就是说这个市场还是比较好的，然后我个人认为现在这个市场是这个就是实际上比欧美市场就是换手率相对高，然后那个追求短期收益，实际上我之前看一个帖子，然后就是说中国的这个投资经理他一天要看几十个公司，然后呢
然后欧美这些就很 relax， 然后他就是只关注他这一个行业的几个公司就完了，然后就长线持有，也不用做任何事情。那中国的话就不是，你们今天然后医疗股非常猛，然后医疗股过两天就下去了，然后你就必须去买军工股，要不然你的收益就完蛋。所以说，是这么一个市场，但是也非常 exciting， 就这个东西。就是如果你能赚好做好，真的是我有一个朋友，他是从三十万，然后三年做到2000万，就是这个收益还是不错的。真的是如果你有这个才华和天赋，这个中国的二级市场真的是一个淘金场，我觉得。然后就是最后一个就是 PEVC 和天使，就是我就是在我做 PE 就是。国开那边做了一段时间，然后 VC， 然后后来我和朋友一块做了一个 VC， 但是比较小，然后也没就是说都是继承原来的项目。然后就是中国的 PE 呢，就是三大巨头中运产业、鼎晖、弘毅，然后还有后边这一大堆，就是中国的 PE 就是还是我觉得中外资区别比较明显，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机构数量特别多。LP 已经现在超过9000家了，现在美国才5000家，然后中国发展才那么几年，然后就已经9000家了，就是非常鱼龙混杂的感觉。然后呢，就是中国的还是一个以中资为主导的一个市场，因为就是外资这些人确实在中国还是稍微的会那个一点，就是不会像在欧美国家那么好，就是比如说凯雷他。我昨天看他凯雷，他昨天刚把上海 office 给砍掉，然后就是比如说 KKR 黑石，实际上在国内可能就房地产基金的比较厉害，然后淡马锡之前一直在亏 ，TPG 也是，就是说，但是呢，就是而且 PE 行业就是说，可能是现在是一个比较困难的时候，因为现在 IPO 市场不是很好，在中国，然后。他们更多的可能外币基金要去国外退出，但是这种机会就是说，但是中国还是中资的稍微多一点嘛。然后呢，就是，这个他们就更多的是并购退出，但是并购现在实际上接 PE 盘的真的不简单，因为我之前去跟他们一些 PE 的人接盘，就是也聊过，我觉得他们要退出的话条件非常苛刻，然后呢估值也会相对高，基本上就是说他们退出也不容易。所以说现在他们很多人像弘毅他就转做这国企改革这块的一些东西，然后 VC 现在在中国非常火，就是像 IDG 红杉是两个比较强的，然后复星也是，那个君联资本联想之星这些都就是说现在中国 VC 现在大行其道，就是那个尤其在北京和深圳嘛，就是然后钱非常多，现在在国内是有一点泡沫了，就是现在而且尤其是现在国内创业市场同质化比较严重，然后呢实际上很多类似的项目就是这帮人都在抢，所以说一下就把价值估值给抢高了，就是但是就是实际上还是我觉得他们还是有很强的实力的，毕竟培植了那么多牛的公司上去对，尤其真格基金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就是我之前的那个跟我创业的那个合伙人就是真格的，然后现在加入真格的一个 portfolio company， 然后那个他们眼光还是很独到的，然后就是对这个市场我觉得在国内就是说因为我之前做了一段时间，就是我觉得竞争非常非常激烈，就是说就是创业者现在也不是所有钱都拿了，因为钱太多了，所以说对行业有聚合力和研究的投资者是他们想要的一些对象吧。 OK， 然后就是互联网金融是现在比较火的一个地方，然后就是说它实际上互联网金融是从也是从国外引进的，但是在中国做的实际上现在比国外还要火，就因为国内的金融机构非常
庞大，然后低效，也不能说低效吧，就是说这是历史原因造成的。然后互联网金融就把这个改变了，就是它低成本，然后定制化、透明和灵活，然后有六大模式，就是一个是支付，支付就支付宝那些，实际上支付宝还是把这些，这些信用卡的这些取代，还是这个信用卡这帮人的危险还是挺大的。然后就 P2P 这帮人，就是这些实际上之前非常火，就是尤其是2013年到2014年是最火的，它是2007年到中国的，但是当时还没那么火，然后就前两年就是风起云涌这个市场，现在成交额达到600亿，就是但是现在还是有一些问题，这些问题现在还是没法很好的解决，没法很好解决，就是说现在发展就是遇到一个瓶颈期，所以说还是有能改善的地方这块。然后就是这个大数据金融服务，就这些，就依托于它以前的一些电商的一些应收啊、委托这些融资，然后现在这个也很火，然后就众筹那个追梦网那个人就是之前认识，然后他是那个也是从英国回去的，他就是从英国带回去的，就众筹。点名时间也是，就是这是两个中国最早的众筹，然后包括天使会是那个股权，现在天使会很火，就是它是股权众筹，所有项目很多项目在上面，然后很多投资人能看见，然后每天都有很多路演嘛，就是，然后但众筹现在问题也是没法盈利，就是盈利性比较差，然后那个对，然后做的人也不少，但是还是有一些问题现在。然后就电子商务就是火了十几年了，就现在包括 B2B 阿里，然后 B2C 天猫， C2C 淘宝， C2B 猪八戒特别有意思，就是你那个你自己然后传上网，然后你帮助公司做一些事情，这个实际上挺创新的。然后对，然后那个 O2O 苏宁的，然后还有电子商务的几种模式，就综合平台，像京东专一的只做体育赛微，然后垂直电商聚美，就这些，然后还有一个最后的就是去年刚兴起的这个信息化金融机构，公募基金、互联网、余额宝、理财通这些，然后在网上做这些理财，这个也很有意思。就是，然后我觉得互联网金融，我等会儿也会说，就是实际上这个东西实际上说实话空间还是挺大的，中国，因为那个中国这个金融行业确实以前这个落下的太多了，就是。以前都太体制化了，所以说能做的事情还挺多的。OK， 然后就是中国创业形势分析，这个就我自己感受的一些比较火的一些行业，在中国，实际上在中国高科技创业就不是特别多，因为中国人就比较稍微会浮躁一点，而且就 to C 端的真的很好做，然后 to B 的话 ，to B 也赚钱，但是。不必的话就是会稍微难做一点，所以说这些东西实际上都不难，就是一个商业模式的问题。像最火的游戏就是网游、页游、手游，一堆朋友在做这个以前，然后有的赚有的赔，你赔进去可能赔100-200万，那你赚就赚2-3千万，就是一下子就是。然后第二个互联网金融，就是刚才说的那些也是非常火，最近还有电子商务，就综合超市啊，垂直电商现在就是大家都在提垂直这个概念，然后垂直反正实际上空间还是挺大的，移动医疗做的人也特别特别多，因为我之前投过医疗，看了一堆一样的公司，就是慢性病管理啊、健康监测、可穿戴这些东西，就是说实话我觉得有点火这个行业，但是我不知道现在有什么突破的空间，但是这个肯定是未来方向，因为这个医疗还是刚需。然后就是移动教育，我之前投过一个移动教育的公司，然后是做电子书包的，然后那个就现在尤其是2014年教育这块非常火，就是网络习题这个什么梯子网，但是梯子网的话也不行了，之前有个一起作业网是肖顿对那个，反正这些就是。然而那我觉得移动教育现在可突破，就是电子书包真的可突破，就是如果你真的能够衔接好，所以说当时我们投那个公司能够衔接好人教社还有学校这块，
就是说把所有的这个教学都弄到线上来。这个东西实际上现在基础设施建设还在做，然后我觉得这个东西肯定是大有发展的。还有包括 O2O 教学，就是我一个朋友做着什么音乐教学就用 O2O， 然后也是做的比较快。其实就是说教育这个市场也是很大，然后包括旅游就是也是衣食住行，然后之前都做差不多，然后现在就是行就定制化旅游。之前就比如说你来一个地方，然后你就找当地的一些人给你做地陪，然后当地 design the tours， 然后这个非常有意思，然后现在也挺多人在做，然后包括票务管理、旅行记录，现在很多人在做旅行记录，就是说记录你的生活点滴，就是旅行中的，然后直接记录在上面，然后跟你的什么社交相连，也很有意思。餐饮就是一直在有人在做，就是北京特别多，这什么皇太极啊，什么伏牛堂这些非常火。然后我一个朋友做那个果汁的，也刚做起来，也其实挺有意思。就是，餐饮实际上你就找准一个主题，然后首先这个产品好，第二个这有故事，然后很多时候实际上还是因为餐饮还是市场最大的。然后就社交实际上这个成密我觉得挺有意思，因为他那个他就是给你推送这个你自根据，实际上他有一个计算公式，然后根据你自己的一个东西，你可能输入一些东西，然后包括你之前的行为记录，然后他给你记下来，然后就每天给你推送这些东西，然后就每天推送这个城里边好吃的好玩的东西。然后这个实际上挺火的北京。然后还有这个 Nice，我一个朋友就去这个公司，然后 Nice 就是实际上之前没有想到，就是它是 tag， 就是说你拍张照片，然后你 tag 那个上面的一个 logo 什么，然后这是什么东西，这也挺好玩的。反正这种社交也很多，我之前做过一个社交创业，然后但是就是说但是社交我就觉得反正稍微的话是反正盈利性要比较久一点，然后呢就是说会也是竞争比较严重，反正对。然后最后就是还有其他的什么女性购物啊，打车、股票、天气、唱歌、摄影一大堆，就是实际上现在就是在中国这些 topic 还是比较火。哎，然后就是九大创新创业趋势，就是我就加入了九个方面。第一个移动就是。实际上移动就是就未来可能更多的关注传统与移动互联网的结合，然后人的链接和产品链接，就重视粉丝用户。未来就是更多的是三四千用户成年人，然后不仅是之前的那个下载和激活量，更重要还是活跃度和带动量。就是现在第二个就是永远在线，这个一定要重视，因为大家天天看手机什么 pad 之类的。然后第三个关注服务，这个也很重要，就是不能卖完就完了啊。然后就是产品就是地域还有这个不同平台的一个混搭啊，然后客户真正喜欢。然后第三个就是确实是就是现在因为做的东西太多了，所以说可能真的要做一些别人不敢做的事，就比如说什么大象避孕套那个其实确实，实际上他也没什么东西，然后但是就别人就没人做，然后他就做了，就这么简单。然后第二个互联网金融刚才说过了，就可能支付创新和信用创新，就是无线支付，然后不同场景下信用借贷和担保，还有一个很重要，比特币、虚拟货币这些。我有一个朋友做比特币的，我去年跟他聊的时候，我觉得他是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理想家，因为我觉得我不知道真正能不能做起来这个东西，因为我不太看好，因为中国的这个支付体系还是比较集权的，就是说人民币这块。但是今年它确实做起来了，就是非常，我觉得真的是你只要坚持一件事情就能起来。就是说他就做提款机比特币的，就在中关村有现在有两三台了吧应该，然后他就是有一群人，有一些比特币发烧友就是用这个在做交易，然后他就是跟一些餐饮啊什么娱乐场所就做了联合，别人就直接用比特币做支付，那他就实际上他就做了第一个吃螃蟹的人，然后他就是
相当于一个民间央行的感觉，就是说这个还是挺厉害的，我觉得。然后但是就是说，就是一些流动性和交易确认方面可能需要更多的工作，就是这块，因为确实现在流动性还不是很强。然后就是这个 O2O， 然后那个OK，O2O 是也是被做烂的一个行业，那个可能就是三方面的一个改善，就是之前团购、优惠券、电子券这些很火，但是等未来就是说是这种更好的这个就是自团购，就传统企业内部这个团自己的一个团购，还有就是快速营销、分享、点评模式，就是说这种可能就是说更注重这个客户体验这块，然后还有就是客流和那个客流分享、物流开放，就是说基础设施建设也很重要，然后就是社区和家庭模式要做，因为现在很多人更多人越来越宅，因为这个就更多的这个电子引入，所以说社区先，实际上我最近还收到一个项目，关于社区模式的一个 O2O 的一个东西，就是说这个肯定是现在还没有做起来，其实我感觉就是这个肯定是有市场，然后渠道就是基础设施建设，然后就是客户他能够自己参与做渠道建设，实际上这个最好，然后实际上就是那个谁那个叫那个物流那个顺丰，他不就搞那个什么黑店，他就是搞这一块，就学那个 Argos， 然后但实际上人家就是敢搞啊，然后别的人也没学到，然后但是他就做起来了。其实我觉得顺丰还是挺有想法的，那个王卫就是他之前一直不上市，然后他之前一直不接受别人投资，但是后来接受国开金融投资，因为那个对有一些因为政治因素，然后反正我觉得他那个公司还是挺厉害的。然后就是那个内容的一些改善，就是可能还是之前说的更多体验式的一些产品的服务，然后产生更多的情感聚合度。然后就是之后就是智能生活、智能家居，就是这个也是这个东西，对，我那个同学做这个智能家居的嘛，然后我之前跟他聊了一下，就是说实际上他们当时也没什么东西，然后但是他就做得早，他做起来的，现在然后因为他设计得很好，就是说未来可能确实是就是说你回家就一个指令，然后所有都能动起来，确实是挺好的，但是现在北京也做人太多了，现在智能家居我也没看到太就是太那个太好的东西，我也没看，但我觉得肯定是会有一些很强的公司起来的。智能手表，就是智能手表我个人不是特别，我不知道，就是因为我就有点鸡肋的感觉，因为一个是电池，还有一个就是手机其实可以完全替代它，你那个那么小的屏幕为什么你不用大的屏幕，其实功能是重叠的。然后那个运动手环和防盗也是做人太多了，现在已经是价格战，就是说但是这个就是也是刚需的一个应用价值。然后医疗刚才说过，现在没有太好的附加值的感觉。然后就是又是移动医疗，就是就是说现在反正就是说在跟医院做合作，如果能够把医院还有药店还有供应链整体能够拿下来，就是实际上还是一个比较厉害的一个模式。因为就我之前在看深圳一家公司实际上在做这块，然后我觉得实际上更多的移动医疗这块不是一个技术的难题，我觉得更多可能是确实是你得跟医院这块能够合作起来，然后就因为你那些疾病你也没法帮人治愈，你只能帮人监测然后传输信息，然后你更多就是说能够给人提供更好服务，然后就是说就是说形成一个产业链，就把你的数据上传到云端，然后医生制定更有效战略策略，然后提出改善，就是包括药品自动配送，然后下达到供应商，这样可能是一个趋势。然后电商，就是电商也是比较老了，就是一个话题，但是可能现在一个未来发展趋势，从网络移动到手机，然后 B2C 可能就是说
B2C 可能未来模式更好，因为 C2C 就是商品质量确实良莠不齐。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就是说未来可能这种烧钱的模式真的不可持续了。因为这个以前烧钱就烧了，但是现在那么多人在做，然后你没有一个很好的前景，别人也不一定让你烧这个东西。对，还有最后三个，营销很重要，就是说未来就那种脑白金可能宣讲式的营销已经结束了，然后未来营销就是可能是让人有一个遐想的一个营销方式，就是说比如说雪山飞狐那个最后一刀劈不劈，然后楚城也是，实际上楚城营销做得非常好，他就是创造一个故事，然后他就是说楚之剑他那个再创业触底反弹，然后这个他有一些标语，凡客这些可口可乐之类的，就是说每一个营销应该像一个故事，让人有这个要善于造梦，就是说让人有做梦的感觉。因为实际上大家都是普通人，然后更多的人是普通人，他们这些人实际上是你怎么给他平淡生活添加一些话题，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未来营销的关键。然后就是资本就是现在因为同质化竞争太严重了，所以资本确实越来越重要，虽然资本很多，但是资本也很重要，就是说因为而且尤其是现在入口端，也就是说你抢的头破血流，你入口很多时候都要资本来帮你实现的。所以说未来可能一是投资还有并购这块可能会越来越那个重要。然后最后草根创业，草根现在是越来越那个什么，现在创业的这帮人都不是高大上，就很少高大上，像陈欧那种，然后更多是这种屌丝，这个像这个小而美的创业。然后我知道有一个人，他就是天天就是收集这个搞笑图片和段子，然后在微博上发布，然后他也一个月能赚几万块钱，反正比普通白领还是赚多的，就是，然后那个也挺有意思，还有包括视频剪辑，什么快的兄弟，我的滑板鞋，就这些也是，只要你有一个点，主要实际上我觉得就是说，你借助现有的一个大的平台，你不用做很大的事情，你就借现有的平台，然后你就发布自己的东西，这个也是非常有意义的。还有就微创新产品，就比如说刚才说的那个大象冰卡，它就是，我就看了一下，因为实际上我还有其他一些想法，就是类似的，但是就是说它这个是，这个就我觉得这个产品非常好，一个刚需，第二个它那个都是外国人垄断中国市场，现在就是之前，然后第三个它就是打造这种高品质，适中价格，然后给这个所有人面向客户群体，这个非常是，我这个产品当时非常 brilliant， 就是说，还是不错的。然后还有就比如说西少爷肉夹馍也是，就是它就是一个肉夹馍，但是就是很火，就在那个新华门口。然后实际上它就是稍微做了一下创新，它就是这样。OK， 然后第三个就是非技术人员创业。然后我就觉得个人感觉创业先要做，我虽然说还没有创成，但是我就还是深切感受，就实际上就三部分，资金市场和技术。就是说我现在感觉如果你有很强的技术，可能前两个你都不需要，就是说但是如果技术就是说大家都差不多，市场很关键，就是说你有一个很好的切入点，然后资金能够帮你成长，就这三者缺一不可，我觉得。然后然后我就是没有技术，所以现在反正也是在就如果不行就是说用一些比较低端的技术实现的。然后就是一个感受吧，就是说技术人员创业可能很多是从技术创新入手，然后就是说发现一些技术市场的需求，就是说如果他们不是这个，他用自己的技术创业的话，他可能是需要一个模式创新的，实际上那就跟非技术人员一样，
那非技术人员实际上他没有任何后路可退，就他没有技术，他只能做市场的研究。就是说他这有几个方面，一个他自己可能变成技术成员，就是像刘长东那种，他自己学。我觉得自学其实挺难的，我当时想自己学，但是我觉得还是不是很专业。然后或者就是技术工作通过聘用或者外包方式实现，就是说就是你花钱找人。但我之前我是外包过，外包反正就是稍微会那个他们责任心会稍微差很多其实，然后而且你有后续的运营维护的一些东西，所以说最好还是能找一个合伙人一块做。但是问题就是合伙人一个不好找，一方面人才稀缺，第二方面实际上很多技术合伙人比较强势，你们观念不能统一，所以说找这个人其实还是挺难的。然后就有可能就是说最佳方式你先花钱用外包把这个平台搭起来，等平台有了然后你的合伙人自然会过来。就是说我跟很多人聊，然后因为我做这个创投也做了一段时间，然后看了很多公司，实际上就是说很多人点子也就那么回事儿，就比如说我一个朋友，他之前去年开始做一个 P2P 的一个监管平台，然后也其实就那么很简单的一个点，他也没有用很复杂技术，就是做大数据然后收集那些信息。但是他今年他就拿了1000多万美元吧，就是融资，就很快，就是这样，就是说你只要把这个事情做起来了，真的是现在中国就是市场那么大，你只要做10%的市场我觉得就已经非常大了，你做1%的市场也很大，所以说你能把这个点子能执行起来，我觉得就比你的点子要重要很多，尤其对这个非技术人员来说。还有就是有一个很好的领导力，实际上最终创业还是要看人，我觉得就是说技术和市场资金是三要素，但是最终落脚点还是在人的身上。OK， 最后一个就是一个马云的一个案例的一个分析，就一个研究吧，就是说就是说他那个公司，因为马云他自己也说自己他完全不懂，什么都不懂技术嘛，但是他就是他能做起来那么大还是挺厉害。然后他实际上一开始就是他一开始就是他做那个行业，首先他很早，然后呢他那个确实他很早，但是他早的时候他也有别人做，其实说实话他别人也在做他那个东西。然后那个他一开始就是技术水平他肯定没法请到什么北大清华这种技术人才，他也就是杭州那帮人，然后就是中等水平吧。然后一开始并不需要很强的技术，但是当这个行业成熟之后，可能对那个技术要求越来越高了，就比如说一个 B2C 网站，就是你如果不过关级，特卖会就可以搞垮你。阿里实际上后来也是因为就 SEO 这个搜索技术，然后他就在 Google 上获得非常高的点击量，就是你一搜什么产品，然后他直接出来阿里的那个平台，然后他就进去了。所以说那 Google 有一个 bug 可能一开始，然后就阿里一下就起来了，但是后来 Google 把这个给修复了之后，但是阿里已经起来了，所以无所谓了。所以说确实是就一开始你不需要中等水平，但后来你还是需要一些就是一些进步才能就是那个前进吧。然后就是一个技术型领导和用人型领导的区别，然后就是这个马化腾和马云就是技术型领导可能是企业更不容易走弯路，因为他懂得怎么做产品。然后我听别人说就是马化腾在公司里边，就是说他那个别人问他就是说这个东西要怎么写，就或者说怎么做，然后他就很清楚知道应该怎么做，然后让他去找谁。然后我觉得这个还是挺强的，马化腾还是挺真的是天才，就是不是天才，就是很聪明嘛，就是。然后那个但是他的劣势就是更注重产品，然后那个而非市场，然后那个而且还是就是说你企业发展之后会面临一个放权问题，非常痛苦，实际上很多人在这点上失败了，就一个放权问题，中国人这个权力斗争还是挺严重的。然后用人型领导就是善于把握市场，但是就是说你可能不懂技术，就是说
你就反正还是有一些劣势，就是说，但是像马云和马化腾，他就是通过，其实通过个人能力削弱自己劣势，就是说，综合来看，技术型领导和应用型领导对企业成功概率实际上差不多，还最后，哎，不是最后一个，对对，然后继续这个研究，就是说我看了一下，马云实际上，他实际上更重要的是他的能力，然后那个。因为他不是那个学英语的，学英语，你让他实际上他刚才说那三方面他一个没有，就是资金市场技术，但是他就是确实是这个用人数很厉害，就是首先这他就是奖励吧，奖励然后配合他，就是团队里面什么人都有，然后能够为他干活，然后还有他有精兵，就是说最苦的时候就是还是要有这帮精兵。还有就是激发斗志和利益分配，就他做的还是挺好。然后最后一个就马云最近在斯坦福的一个讲座，挺好玩的，我就觉得。然后他就没钱、没技术、没有规划，但是，就没钱的话，每花一笔钱，他都会非常，就是说他都要赢，就是，然后这比很多有钱的公司那样胡乱花钱就好多了。很多公司就在烧钱，很多电商就是也给自己烧没了，就最后你要融资不到，你真垮了。像那个之前那个凡客实际上后来就出了点问题，他就一直在烧。当时我们给他做上市嘛，然后，最后也没上成，最后，但是京东最后就上成了，他最后续上了，但是他没续上，可能也不是现在的京东。然后那个。就是不懂技术，就是马云，他虽然不懂，但是很尊重，就是而且他注重体验，这也实际上可能真的是，最注重体验，现在真的是一个很重要的点。然后没有规划，但是他实际上重要的是，他的公司就是说他帮助别人成功，他没有规划，但是实际上是很有规划，就是说他创业不是为了创业而创，就而是为了改变世界上的一些东西。当这个东西改变的时候，世界就会做什么？就是这个，那个，就前几天扎克伯格在那个清华说的，实际上我觉得还挺认同的。实际上就是说，实际上你就做这件事情，也不要想这个事情到底能怎么样，只要这个事情能就改变一些东西，我觉得就行。然后就不要想太多，最重要的是执行。就主要是这样。